如何像 Vlog 之神 Casey Neistat 一样拍 Vlog？ 大家好，我是 Casey， 我是如何拍视频的呢 ？The gear doesn't matter, and the gear does matter。我们首先来说一下拍摄设备。拍 Vlog 的设备最重要三个基本条件：第一，要有一个可以自拍的屏幕，因为没有人会帮你拍；第二，要有很好的自动对焦，因为没有人会帮你对焦；第三，要有很好的防抖，因为拍 Vlog 会有大量的移动拍摄。这个是我用来拍 vlog 的设备，大家不要被吓到了，只是我习惯了用这么重的设备拍摄。你有其他的选择，比如你可以选择像大疆 Park 3这种云台相机，有大小不错的自拍屏幕，有很好的自动对焦，防抖更是这种云台相机的长项，而且它的创可镜尺寸也来到了1英寸，这和索尼 CV1 这种传统形态的专职视频机是一样的。很难想象在这么紧凑的云台空间里面。首先我们来设置一下相机，拍摄设置改成 4K24帧，降噪改成标准，指向收音改成前后，这样就 OK 了。其实拍好 Vlog 无非就是拍好 A 肉跟 B 肉，其中 A 肉就是像我现在这样自述的镜头，其他一切都算是 B 肉。拍 Vlog 最常见的 A 肉拍摄方式就是手持拍摄了，然而这种最简单的拍摄方式也是很考验基本功的。我看过有很多人拍摄 A 肉把自己整条手臂都拍进去了，更有甚者把自拍杆都拍进去了，真的是一秒出戏。最理想的拍摄 A 肉画面是像空中有一个悬浮的摄像机在拍摄你一样。那么为什么有人会把自己的手臂拍进去呢？主要是因为它镜头的角度不够广，它需要把相机离得远一点，这样它的手臂自然而然就伸直了。那么什么样的镜头才够广呢？焦距需要在20毫米及以下才够广。如果你用的是大疆的 Pocket 3，它的焦距是20毫米的，其实是够用了。但如果你想获得一个更舒服的视角，你可以上一个它的增广镜，这样它的焦距就变成15毫米了，就是一个非常舒服的视角了，就能拍出那种相机的悬浮感。我们继续说 B 肉，拍摄 B 肉最重要的一个原则就是尽可能画面里面要有人。当我们在拍车内前进的视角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简简单单的把 Pocket 固定在车窗前进行拍摄。但是还有更好的方法， Pocket 3并不是一个很重的相机，你只要需要买一个不大的吸盘，然后把 Pocket 3固定在吸盘上，再把这个吸盘固定到后排的天幕或者天窗上，这样你在拍摄前进视角的时候就可以把人带进来，这样就更有故事感了。拍侧窗的风景也是一样，有很多人就是这样在拍的，不是不可以，还是有些单调了，如果能把人带上就更好了。也是一样，我们来到副驾驶的位置，然后把 Pocket 固定在车窗上，然后把角度调整好， Pocket 的角度非常好调整，这样就可以把人带进去了。好，我们再说一下拍摄 B 肉的第二个大原则，就是一定要动起来，可以是画面不动，里面的物体动起来，也可以是物体不动，镜头动起来，也可以两者皆动。如果是画面不动人动的话，你可以买一个稍微轻型一点的脚架，然后把 Pocket 固定上，然后人动起来，现在我们想要拍摄这片农田和远处的那个建筑，它们是不会动的，所以你就得让镜头动起来。我们比较常用的运镜方式是横移，首先我们在屏幕上双击这个建筑，让它开启智能跟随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开始住了，然后以农田作为前景来回的横移运镜，给大家一个拍摄小提示，如果你的手不够稳的话，可以把拍摄模式改成慢动作，然后拍摄 4K120帧，这样你可以运镜运动快一点，后期把速度放慢，因为运镜运动越快其实越稳，如果慢的话就会出现细微的颤动，但是在 4K120帧模式下是没有智能跟随的，所以你需要摁住这个键把镜头的朝向锁定了，其实是一样的。我们来拍一下，接下来就是镜头动人也动，这个对于单兵作战的来说就比较困难了，你没法自己拍自己还有运镜，所以我们就只能借助一些相机的软件功能，像大疆的 Pocket 3有一个智能跟随功能，它可以让镜头一直牢牢锁定在一个人的身上，大家可以点击屏幕左侧中间开启主角跟随，开始录制以后镜头就会自动跟随第一个出现在画面里的人。
比如我从那边滑过来，镜头就可以一直跟着我。智能跟随功能还有个用法，就是你在拍自己的时候，无论是从正面拍摄还是从侧面拍摄，它会牢牢锁定你的人头，这样就不会拍歪了。拍 B 柔不能光拍大镜头，也要拍一些细节的镜头来搭配一下，比如说一些花花草草啊，或者是滑板前行的时候拍一些轮子转动的镜头啊，搭配一下。拍低角度镜头的时候，可以用一个自拍杆把 Pocket 垂放，把俯仰锁定打开，然后放在轮子这儿，前行的时候拍就可以了。如果画面的主体不动，镜头也不动，也能拍。不过我通常会把这样的镜头拍成延时，在我视频的开头经常会使用延时视频。大家可以把拍摄模式切换成延时模式，就可以拍摄延时了。大家还可以发挥云台相机的优势，拍轨迹延时，把摄制从静止延时改成轨迹延时，就可以拍出带镜头运动的延时视频了。 OK， 方法就是这些了，接下来就是考验大家镜头排列组合的能力了。我给大家演示一个单人拍摄的迷你 Vlog 示范。长时间看我视频的朋友都知道，我绝大部分视频都是在宁波拍摄的。我一直没有过很好的机会跟大家介绍这个城市，但是我又不想介绍像天一阁呀、城隍庙这些地方，所以我决定带你们看看宁波的农村。小的时候根本没法想象会有时速300的高铁在农田的上空飞驰而过，而且还有无人机在农田里面撒农药。大家看到我后面那个塔式的建筑了吗？大家猜那是干什么用的？大家看一下。这里其实是一个咖啡店，而且来的人络绎不绝啊，我们进去看看。在这喝一杯咖啡还是别有风味的。这里居然还有电梯，不过我还想走楼梯看看风景。这里就是顶楼了，风景真的是不错。看看我们农村这个样貌，看看这个标语，怎么会没有民族自豪感。现在世界的变化真的很快，每过10年或者每过5年都会有一个翻天覆地的变化，我们每一个人都是这个飞速发展时代的见证者，所以拿起你的拍摄设备，把你身边发生的记录下来吧。